各位小三圈们，大家早上好，中午好，晚上好，我是 Melissa。 今天我们要来玩 Friday Night Funkin 彩虹小马错误化橄榄模组，这是大家一直以来一直在敲碗的模组啊，相信大家非常的期待。那在我们开始之前呢，记得帮影片点下那个大大的赞，如果你点下那个大大的赞的话，你今天一整天就会被幸运能量所眷顾。那让我们开始吧，直接 Go！哦，还有动画是不是？ Twilight。 记得彩虹小马有三种种族哦，一种是普通的小马，然后一种是会飞天的飞天小马，然后还有独角兽小马，总共有三种小马，他们三种小马都有各自不一样的能力哦。你在唱歌哎，还是在讲话？哦吼！变成一大坨了，不知道什么东西了，出大事了！哇，这一坨是什么？它黑化了。这箭头长得很漂亮呢。会魔法的彩虹小马应该是他们里面最高最强的种族，我在猜。突然骑上了一匹小马，我忘记他叫什么名字了。但是我知道粉红色的小马是一匹性格非常开朗的小马。啊，它坏掉了。哦，他也会说话。魔法吗？是魔法呢。哦，他在说什么啊？听不大懂啊！哇，原来他里面感染了不止一只小马吗？其他人都被感染了，其他马都被感染了。那一团里面不止一匹马。啊！哇哦！哦，我应该按什么东西吗？我按按看好了，空白键，结束了。我 full combo， 分数还是整数的。你们看左上角，分数是整数的。接着，让我们来看一下死亡画面。哦，长得还蛮帅的。好的，我想我们今天的实况这边感谢各位的收看，离开前别忘了点下一大大的赞。我是 Melissa， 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